我刚才化妆化一半，突然想到，同样的东西用不同的工具上出来的效果真的会很不一样。就比如说提亮好了，直接拿提亮液和大粉扑上脸直接拍出来的感觉是这样的，不仅没有面中提亮的干净感和折叠度，而且看起来真的粉超厚。但是假如我搞一点提亮液在手上，再拿你看小小尖尖的粉扑蘸一点，然后提亮在面中，就这个粉扑可以让这个提亮很精确，不会拍着这个范围就拍得太大了，指哪打哪。再拿这个特别小的尖尖头去照顾一下细节，你看这样的提亮跟没提亮的对比，跟乱提亮的对比，很难相信这两个完全是一样的提亮液。然后这样是我们平时用粉扑上腮红液，很容易把底妆搞花，有一些成膜的粉底液呢，还经常容易拍出一个洞来。但是假如你用粉底刷上，就是这种比较偏密实的毛，只要是这个形状的粉底刷都可以。你看就这种形状稍微斜角一点的这种密实一点的就行，先涂在手上，再拿刷子去蘸一点，然后上脸的时候你就戳就行了。你看这样按上去的每一下，它的颜色都是均匀的，不会出现那种深深浅浅的情况，这个颜色也会看起来很自然，这种淡淡的感觉。你想要它深，你就去多次叠加它；你想要它浅浅的，你就搓一遍就可以了。不仅可以打得很均匀，而且一点都不会破坏底妆。眼皮上刷一刷还能当眼影用。你看一模一样的腮红，一下子就从显脏斑驳变成了这种超级融肤、超级均匀。然后定妆的时候，如果直接拿粉扑蘸定妆粉拍上脸，很容易就会把本来搞得好好的底妆粘掉。不知道大家会不会有这种感觉？拍上去拿下来，这块马上就斑驳了，遮瑕力也没了，就是感觉脏脏的。但是假如这个时候你在拿粉扑拍之前再加一个步骤，就是这种蓬松的散粉刷，你可以去蘸粉饼也可以，你蘸散粉也可以，浅浅的搓一层，搓完之后在手上均匀一下，再轻轻的上脸，全脸都拍一遍。这个时候我们的脸已经没那么黏了。但是假如就这样定完妆的话，冬天还可以，夏天的话就会定妆能力没那么强，会脱妆有点快。所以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再拿粉扑去轻轻按压一遍。这个时候你拿粉扑按，它是一点都不会掉底妆的，不用任何手法了，你就拍它就行了，随便按，怎么按都不会搞花底妆。同样的定妆粉，两种截然不同的妆面。然后是这种双转粉质地的眼影，假如你用刷子上，你可能涂10遍、涂20遍都不见得能涂上什么颜色。你看用这个刷子扫1000遍都没颜色，但这个时候不用任何东西，就用手指搓一搓，抹到眼皮上，甚至可以拿手指去晕染。你看用手指随便搓2下，就是这种又贴皮又自然的双转粉，它就是属于手指的，它上眼真的一点粉感都没有，在手臂上抹也是一样的。再比如说，假如你直接拿植绒粉扑去上这种面中提亮，就很容易有这种一块白的出现，扑也扑不开。但是这个时候假如拿一把这样的圆头刷去轻轻蘸一点，轻轻的扫在面中，就可以有这种自然的蓬蓬感。你看这边就感觉面中很饱满很平整，但这边呢就有这种凹陷的痕迹，同时也不会显得妆感重，因为刷子上的粉它就真的是薄一层。再比如说像这种水光的高光膏，如果你直接拿粉扑啪拍在脸上，然后它把底妆融得一塌糊涂，刚化好的妆全部都融掉，看起来超级显脏。但假如你用点彩刷上，你要范围大的话你就用这种大的点彩刷，你要范围小的话就用这种小小的点彩刷，把这个高光膏激活一下，然后拿这个点彩刷去戳，轻轻的点在我们这些需要点高光膏的地方。像这种点彩刷轻轻点上，首先它不会像粉扑一样把我们下面的底妆带走，而且它没有边界。像我之前好长一段时间上这个高光膏都会有很明显的一道分界线，但是这个点彩刷戳出来，你看它就没有边界，一点都不会假，就感觉这个地方皮肤变通透了，变好了。像这种大的点彩刷也是一样的，这种点彩刷戳出来的都是没有边界的，但是粉扑拍出来就是一拍一个边界线。最后给大家看一下选对工具磕对 CP 后完妆效果的对比，是不是差别还挺大的？